两点多一点的时候，外边他们就在对讲说这个那个先生不好了，我就赶紧穿衣服。等到过去之后呢，心电图已经是成直线了。然后当整理他的遗物的时候，就可能碰到他那个手机的键，他上面就上面闪了一句，我就看他一句，就是当时就受不了了，就写了一句说爸爸你要开着微信呢，就是说了这么一句话。我在想那一刻其实是没有人去回答他的，然后我们呢，那个时候我就是怎么说，就是把我自己带入到那种场景和那种去了，因为我自己的妈妈也是去年11月份的时候去世的，但是突然间呢，我就把这自己呢，就是好像想到了自己，然后看到他这种状态，我就觉得其实真的他走的真的很凄凉，很孤单的。他说他那个时候在抢救，他人已经实际上人已经就是没有了。他那个女儿就是微信里面嘛，微信里面一直在叫爸爸爸爸爸爸嘛，反正我们在参加抢救的时候想接，但是也是没法，就觉得这个时候很多语言都显得很苍白无力，我们也就没接。你这个班你还干的蛮好的一个人，就是才54岁，我记得很清楚，49床。哎呦，可能他的微信里边还在，他的家人呀，可能还一直在微信里，你要坚持下去啊，你要什么的，可能最后那一刻他自己也放弃了。因为崇明有个风俗习惯，在你推出门的那一刻，是他的这个石头是不可以碰到旁边的这个东西，就是不可以晃的。那我就这个床，其实我把他的床从床位上推到走廊，其实是很短的距离，我感觉我就大概移了有20分钟。因为我其实很担心，我推床的时候我会碰到两旁的那个门的走廊，可能他也不知道我是谁，我就在拉了一个凳子，大概也就坐了大概有10米的距离，我就陪了他一会儿。这一刻应该，我想的我应该是他的亲人。啊，是我们的一个医疗的同行，很不幸他感染了新冠病毒。当时他的病情在加重，他可能也会想到，结果也许不是太好。当那个护士去和他交流的时候，问病情的时候，护士扭头要走的瞬间，他突然说了一句，他说，护士，我有点害怕。这个细节让那个护士挥不去的记忆，挥不去的记忆。事后呢，他就会经常会有噩梦，或者是不经意间那句话就闪进脑子里去。我们的医护人员当然也会害怕，那个护士可能自己对这个病也害怕，就那句话是会触碰了所有面对这个病毒人的心灵，所以我听到的时候我也很被触动了。我以前从来没有来过武汉，这是第一次来，而且是在这种情况下来。但是我一直听别人说，武汉人是比较随性，然后也是比较热情，说话也是说一不二那种。有一个老爷爷，他是吃饭他不吃，心情很郁闷，他心情很郁闷。那天，里面的老师说，他不能不吃了，再这样好几顿没吃了。那天就像哄小孩一样哄着他吃。那个老爷爷我记得是50几床，他是本来就是截肢的患者，再加上得了新冠疫情，在这个病房里面，我觉得我能够理解他的想法。我就一直站在他旁边，给他饭他说不吃，给他面也不吃，然后最后给他喂了粥，给他喂了几口粥以后，他把口罩本来是戴在嘴巴上，口罩就拉上去了。
其实我知道他在擦眼泪，然后就跟我说了一句，医生你们都是好人。也没有多说了，很多病人不是因为病，不是因为病情，其实是没有希望，觉得其实我们在里面其实可以给他们很多很多的希望，就一口粥一个馒头就可以了。我们有一个病人他就不吃饭，也不拒绝任何的治疗，就漠视你，你给他口罩戴好他就把口罩拿掉，我们给他用药，他问我们这个药是不是很贵，他不愿意用啊，然后就告诉我们，我们跟他说所有的新冠治疗是国家免费的，他不相信，他说不可能啊，要么你就给我写一张保证书出来说这个药都是免费的，他说你们一定是骗我，他说这个不可能免费，出院你们一定会问我们收钱啊。后来是我们有个主任，我们胡院长说我们给他写个保证书，告诉他你的药是国家免费的啊，护士反反复复每天的啊，在他面前劝他，爷爷啊你多吃一点啊，慢慢慢慢这个病人就开始愿意接受治疗。那是一个老太太，我看她也就70岁左右吧，这个病人自己把氧气导管给拿掉了，就是你很急，然后再看到她是这种样子，你就会觉得有点生气，就感觉你怎么在这种时候添乱。她突然就哭了，她跟我说我不想活了。也有可能我当时真的是太忙了，所以就很生气。我跟他说，你说你不想活了，那你到医院里来干嘛呢？就是在平时我应该不会说这种话，因为更多的应该去安抚他的情绪，但那天我真的是太忙了，而且那边那个病人又不好，马上要死了，然后他突然就在那闹情绪，就我真的是想哭。他听我讲了以后，他眼泪就流得更多了。那个老太太我印象很深刻，她那个眼睛不大的，但是你就可以看到从她那个很小的眼睛里不停地往外冒水，然后她没说话，然后就把那个鼻导管给接上去了。2月14号那天是个男病人，相对呢比较轻一点，他爱人呢是在第三组，是个女病人，就是比较重一点，就只能在床上的，所以那天的话他们两个没有鲜花，那怎么办呢？护士给他们一人一个苹果，他们俩拿着苹果然后拍了张照片，我觉得他们俩应该能记一辈子。你说2月14号两个人都在隔离病房捧着个苹果拍个照片，这也是一个情人节，很有纪念意义的情人节。就是两栋楼之间，太阳晒在身上是非常温暖的，然后呢我自己呢觉得很舒服，然后我们也很久没有这样子去看那个夕阳。然后那个老大爷呢是年纪比较大，病情也比较危重，在病房里面也待了一个多月了，然后呢我觉得他可能他也想晒一晒，所以我就问他，我说要不要一起晒一回，然后呢他其实还蛮开心的，就说那就一起晒一回。被身后的一个志愿者护工给我们拍了这样一张照片，他说最近他两个月来看到的其他照片呢都是黑白的，就是这张照片他觉得是彩色的。他自己从那天开始吧，反正感觉他的病情是比较稳定的，恢复也比较快，心理状态现在都蛮好的。有一天是他们前面两三天已经开了这个 CT 要去做，每次去跟他讲他就是不愿意去做，就是拒绝去做，他们就说哎呀这个老太太怎么办，讲嘛也听不大清楚，然后呢又有点老年痴呆，他也不知道你在讲什么，因为戴着这个面罩说话的声音很小，所以你必须得跟他凑得很近，贴着几乎是贴着他的耳朵来跟他讲，这样第一个他能听清楚，第二个就是说其实对待这样的病人他可能就像一个小孩子一样，就得哄着他。然后我说我要带你去做检查，然后他马上的反应就是那你带我去做检查明天我是不是就可以回家，哎，我说是的，你做了检查，我说我们看到这个情况好了，我说你就可以回去了，然后他就这样子，我们俩拉钩上吊，我们俩拉钩上吊，他就想啊，我说好好，我们俩拉钩上吊，然后还说500年啊，500年不变，我一开始以为100年，他说500年不变。